今天我们来聊聊最近在台湾引发热议的一件事，居然有一群人在台湾宣布成立革命共产党。消息传出后，许多人第一反应是，难道中共势力渗透台湾，又搞出什么统战新花招了吗？毕竟，共产党这三个字在台湾长期以来几乎等同于中国共产党，在两岸对立的氛围下格外敏感。然而，真正让北京当局感到难堪的，并不是这个自称台湾革命共产党的新组织本身，而是陆委会副主委兼发言人梁文杰对此发表的一句妙语。他冷静地回应说，依照台湾法律，共产主义政党是可以成立的，但在中国共产党眼里却容不下。短短一句话，直接把北京当局逼得下不来台，也道出两岸制度最大的讽刺之一。到底是怎么回事呢？让我们一探究竟。首先，我们来还原这件事的经过。今年1月下旬，网络社群上突然出现一则公告，一个名为台湾革命共产党的团体正式宣告成立。他们声称已在台北举行了创党大会，号称是台湾解严以来第一个真正以革命共产主义为纲领的政党。这个组织发表了雄心勃勃的宣言，立志要成为阶级斗争中带领群众推翻中华民国统治阶级，建设共产主义社会的主导力量。简单说，他们以劳工阶级解放为己任，公开主张要推翻现有政权来实现共产主义理想。这番激进言论可谓石破天惊，在民主台湾竟有人高喊革命，要把资本主义和现行统治阶级拉下来。消息一出，不仅台湾社会议论纷纷，北京那边恐怕也吃了一惊。要知道，在台湾过去几十年，共产党这词汇几乎只跟对岸的中共画上等号。如今突然冒出一个台湾自己的革命共产党，很多人难免怀疑，这背后会不会就是中共在搞鬼？是不是中共支援在地协力者，要来颠覆台湾的统治，或者进行统战操作的新手法？尤其该组织高举推翻中华民国的旗帜，表面上看起来正符合北京长期以来想要瓦解台湾政府的图谋。因此第一时间，不少民众和媒体都提高警觉，生怕这是一起养虎为患的统战事件。毕竟中共过去也曾透过地下组织渗透台湾，早年白色恐怖时期就有许多共谍案。那这个所谓台湾革命共产党到底是何方神圣？是真共产、假统战，还是另有章节呢？对此，政府方面也立即展开了解。隔天，主管两岸事务的陆委会副主委梁文杰就出面说明情况。他指出，经向内政部查询，这个台湾革命共产党根本没有依法申请成立政党，因为依照政党法规定，政党要召开成立大会，需提前15日通报内政部，并派员列席，而内政部并未收到他们的通知，也无人列席他们所谓创党大会。因此，从法律上讲，他们宣称成立政党并不符合规定，不具正式政党资格。既然如此，我们不妨把它视为一个思想性社团，甚至顶多算是个共产主义读书会。只要他们没有从事违法行为，就能在台湾继续存在并发表主张。换句话说，这群人目前看起来就是一群有强烈共产主义理念的年轻人自行组成的团体，并没有走正式政党路线。这番说明多少让大家松了口气，至少表面迹象显示，他不太可能是中共在台湾的地下分支或在地协力者。那梁文杰为什么这么确信这个标榜共产革命的团体不是中共在地协力者呢？他的回答相当直接，也发人深省。他说，会替中共当协力者的人，无一例外都是为了利益，而不是因为有什么崇高理念。但这个号称革命共产党的组织，恰恰相反，太有理念，太认真了。梁文杰透露，经过了解，发现这群人其实是托派，也就是托洛茨基主义的信奉者。他们追随的是马克思、列宁的原初革命理念，强调无产阶级国际主义和人道主义，可以说是坚持到有点天真的一群理想主义者。而正因为他们过于坚持纯粹的共产主义理想，反倒和现实中的中国共产党水火不容。托派这个称号来头可不小，和中共有着血泪般的恩怨。我们稍微科普一下，托洛茨基是前苏联革命领袖之一，主张持续革命、全球革命，后来和史达林路线不合而被逐出苏联。简单来说，
托派坚决反对史达林主义，强调马克思原教旨和国际革命，而中国共产党自毛泽东时期起，基本上继承的是史达林模式，对托派视为心腹大患。早在中共建政初期的1952年，中共就曾对境内托派分子来了一次大清洗，一口气逮捕了数千名托洛茨基主义者，予以整肃。对北京当局而言，托派分子被视作异端和威胁，从建国后到文革年间都遭到严厉打击，一直到今天，中共仍对任何托洛茨基倾向的组织极度戒备，简直视为眼中钉。梁文杰点出这段历史，就是要说明，一个真正坚持马克思原则的托派共产组织，反而最不可能得到中共的青睐，因为他们在中共党史上一向是被清算的对象。如此一来，情况变得十分有趣了。这支标榜革命共产主义的台湾团体，非但不是中共的同路人，甚至可以说是与中共意识形态格格不入。他们高举的红旗和北京那面红旗代表的含义完全不同，一个是真心想搞共产革命的理想主义青年团体，另一个则是执掌大权多年的威权政党，奉行自己的一套现实政治。北京最忌惮哪种人呢？或许不是反共人士，而是那些号称比他还共产的人。梁文杰的妙语正揭穿了这点。台湾的法律容许有人主张共产主义，但是如果你把共产主义当真了，在中共眼里，你反而是大威胁，是绝对不被容忍的。这番话乍听令人错愕，再一品味，真是对北京当局极大的嘲讽。中国共产党自称是共产主义事业的领导者，但实际上，他绝不能允许在自己体制外出现任何过于纯粹的共产主义力量。正如有观察人士讽刺的，在中国，有种罪名比反共还危险，那就是试图证明自己比党还共产。这句话可谓点破天机。我们不妨设想一个画面，如果这群台湾的热血左翼青年不是在台北，而是在北京街头，举着写有革命、推翻字样的红旗游行，高喊着要打倒资本家，劳工万岁，会发生什么事？恐怕不用几分钟，他们就会被如狼似虎的公安给带走了。以中共现在的法律和态度来看，在他们那里搞独立组党本来就是死罪，更别说高喊革命推翻政权。别忘了，北京当局最常用来对付异议者的罪名正是颠覆国家政权罪。只要有人试图组织共产党之外的政治团体，哪怕打着共产旗号，都会被认定是颠覆国家。也就是说，在中国，你举起反共的旗帜当然不行，但你举起比中共更共产的旗帜，其实更加危险。2018年时，大陆一些名校出现了一批真心信仰马克思主义、关注工人权益的学生，他们组织读书会，声援工人维权，本以为是在实践共产主义的价值，结果这些年轻人下场如何？北京当局如临大敌，不是抓就是关。北京大学的马克思学会干部被警察带走，社团被强行改组，几乎同一时间，10多名各地声援公运的左翼学生从公寓被公安带走，失踪。最后这些学生不是被迫在电视上认错，就是音讯全无。有分析人士一针见血地说，中共可以容忍口头上的高举马列，但绝不允许真的按照马列去行动，因为那等于直接挑战了中共的统治正当性。由此可见，真正的共产主义革命者在集权中国反而比在自由台湾更没有生存空间。梁文杰的那句话正是把这层讽刺揭穿在世人面前，也难怪北京当局会感到尴尬。现在再回头看台湾这边，台湾为何允许一个主张共产革命的团体存在，而不立即加以取缔？这要从台湾民主化的历史谈起。在早年戒严时代，台湾处于白色恐怖高压统治下，只要被扣上共产党嫌疑的帽子，都可能遭到严厉迫害，甚或付出生命。那个时期，政府有明文法律《惩治叛乱条例》规定，严禁任何人宣传共产主义、组织共党，违者以叛乱罪论处。许多左翼知识分子与无辜百姓在50年代惨遭处决，就是因为被指控参与共产组织。可以说，对抗共产渗透曾是当年生死攸关的国安课题。然而，随着1987年解严，台湾逐步走向民主开放，言论与结社自由大大扩张。进入2000年代后，有人开始挑战过去禁忌，尝试申请成立名为共产党的政党组织。
14年的申请奋斗后，终于在2008年迎来转机。司法院大法官在释字第644号解释中明确指出，仅因政治主张，如主张共产主义或分裂国土而禁止人民组织政团，违反宪法保障的言论结社自由，这项释宪宣告过去。人民团体法中不得主张共产主义的条款违宪，等于敲开了思想解禁的大门。也因此，从2008年起，台湾法律上不再禁止成立共产主义政党，只要不从事暴力颠覆，不接受境外敌对势力资助，纯粹主张共产主义乃至鼓吹社会主义革命，理论上都属于言论自由的范畴。这就是梁文杰所说，依照台湾的大法官解释，可以成立共产主义政党的法律背景。释宪通过后，很快就有人付诸行动。2008年，一位名叫王老养的老先生在奔走多年后，终于获准成立台湾共产党 TWP， 这是台湾在解严后官方承认的第一个共产党名称的政党。值得一提的是，王老养等人主张的其实是一种比较温和的左翼理念，更接近社会民主主义。他们强调国家福利和社会互助，希望台湾走北欧式社会主义道路。这个台湾共产党虽然挂着共产党名号，实际上并没有鼓吹要武装革命或效忠北京，反而是立足台湾，透过合法选举方式推行社会主义政策。当时内政部官员还表示，这样的政党能够成立，是台湾民主多元的体现。随后不久，又出现了第二个以共产党命名的组织——中华民国共产党。这个政党于2009年初完成登记，由主席吕保尧发起成立。有趣的是，吕保尧本身也是国民党党员，他创建中华民国共产党的用意，据他对媒体所说，是希望两岸回到国共合作年代，以孙中山的民生主义来救国。他认为中共在毛泽东之后偏离了孙中山的路线，但改革开放以来，大陆又走回实业建设的道路，所以他用中华民国共产党这名字，肯定中共重回正轨，同时弘扬孙中山的精神。简单来讲，吕保尧的路线是带有浓厚大中国民族主义色彩的。他公开主张两岸和平统一，强调海峡两岸应该团结抵御外侮。他甚至表示，他崇奉的共产主义其实就是孙中山的理念，而大陆目前的建设成就证明了孙文路线的正确。可以想见，这个中华民国共产党虽名为共产，实则跟中国共产党的立场颇为友好，至少在统一问题上是呼应北京的。吕保尧还透露，他的政党采取与美国政党类似的松散管理，一人可身兼数党党员。事实上，他本人同时是国民党党籍。由此观之，中华民国共产党更像是国民党某些统派人士的一个政治表态工具，并非真正意义上的马克思革命政党。除了上述两者，其实2009年台湾还曾出现台湾民主共产党等政团，由不同人士组成，但大多规模很小，政治光谱各异，有的强调社会福利政策，有的干脆直白主张两岸统一。不管怎样，这些年陆续冒出的台共、民共们，虽然名字带有共产党三字，但大多并没有像早年共产革命那样要打土豪分田地、砸烂旧世界的意思。他们要么只是挂羊头卖狗肉，要么理念温和，或者根本倾向统一派，对中共不具威胁。因此，北京对于台湾这些共产党小党，过去反而不怎么介意，有的甚至乐观其成。例如那些鼓吹统一的左派组织，从北京宣传角度看，还可以拿来说嘴。你看，连共产党在台湾都能合法成立，证明统一思想深入人心。然而，如今出现的这个台湾革命共产党就大不相同了。它是真刀真枪地喊出要革命推翻政权的口号，其宗旨矛头不仅对准台湾县政府，其实同样对准了共产中国的统治模式。因为作为托派，他们眼中北京当局早已背离真正的共产主义，成了官僚资本统治的体制。他们既反对资本主义，也不认同中共那套一党威权统治，可以说是两头都不讨好。他们高举的红旗和北京那面红旗代表的含义完全不同。如此纯粹的革命论调，才真正让北京当局感到头疼。支持他们吧，等于纵容推翻政权的言论；打压他们吧，
却正好证明了自己最容不下共产主义信仰者的讽刺。这进退维谷的窘境，大概是北京始料未及的。既然这群革命青年既非中共同路人，也无法被归类为亲中派，那他们到底是出于什么考量，在台湾高举红旗搞革命呢？我们不妨分析一下他们的成员背景和思想来源。目前所知，台湾革命共产党的成员大多是年轻世代，20多岁到30岁左右，他们通常没有经历过白色恐怖年代，成长于台湾民主时期，对政治思想有更多元的接触。一方面，台湾社会近年来虽富有民主自由，但在经济上，年轻世代面临不少困境，例如低薪、高房价、贫富差距扩大等资本主义社会病症，这让部分青年对现状产生不满，开始寻找替代的社会理想。另一方面，网际网络也让他们有机会接触到国际左翼思想潮流。他们所参与的革命共产国际 RCI 就是一个国际性的托派组织，在全球数十国都有成员，提倡恢复马克思主义的革命传统。在这些理念感召下，台湾也孕育出一小群向往共产革命的年轻人。对他们而言，台湾既不像欧洲那样有长期社会民主传统，也不像中国那样有共产党执政的既定路线，因此另起炉灶建立一个全新的革命政党，似乎成了实现理想的途径。他们透过经营社群平台，火花宣传马克思主义，在线上发表文章，组织读书会，逐渐汇聚了一些志同道合者，直到最近终于宣告成立。台湾革命共产党算是向社会亮相。从他们的声明看来，这群年轻人对于马克思、列宁、托洛茨基的著作相当熟稔，遣词用语都带着浓厚的革命浪漫色彩。有人或许会问，在台湾这样成熟的民主社会，真的有人想走回头路搞共产革命吗？听起来难以置信，但对这些理想主义青年而言，他们不是要回到史达林、毛泽东式的威权统治，而是向往一种他们心目中更平等公正的社会用马克思理论。他们想打破现有资本阶级对劳动人民的压迫，因此他们自诩为真正关怀弱势劳工的革命者，对现行蓝绿执政者都不满，认为不论国民两党都没解决贫富不均的结构问题。可以说，这股小众思潮的出现，折射出部分台湾年轻人对现状的失望，以及对另一种乌托邦的向往。然而，他们之所以能够自由地宣扬这些颠覆性的主张，不怕半夜被捕，没有牢狱之灾，靠的正是台湾民主法治所提供的保护。正如梁文杰所言，只要不涉及违法行为，台湾社会允许各种思想生根，包括我们大多数人难以苟同的极端理念。这其实正是民主制度的力量所在。阳光空气充足，自不怕百花齐放，极端思想有发生空间，但未必有市场。多数民众终究会用选票和法律来决定社会方向，也因此，多数台湾人对这个台湾革命共产党并不感到恐慌，反而觉得有些好奇，甚至好笑。毕竟，在经历过威权反共年代的人眼中，如今有人可以公开自称共产党还安然无事，这恰恰说明台湾社会的进步与包容。网络上不少人对梁文杰那番机智评论拍手叫好，认为这幽默又犀利地凸显了台湾与中国的差别。有网友调侃，真的共产党原来在台湾，中国那个只能算资本党。也有人笑称，中共嘴上喊统一中国，但连共产主义都得逃到台湾来安家，讽刺吗？可以说，台湾舆论整体上把这件事当成一桩带点戏谑意味的新闻来看待，并没有谁被这个小党吓住。绝大多数民众也不认为什么革命共产党真能推翻政府在民主社会。少数人喊革命比较像是一种宣示态度，真要付诸行动，还得获得多数支持，而这点几乎不可能。尽管如此，还是有人提出需要警惕的面向。例如，有前国安会幕僚林子扬就对媒体表示，虽然宪法保障言论结社自由，但既然这个团体标榜革命和推翻统治阶级，相关单位还是应该密切注意其动向。他特别提醒，要审查其背后资金来源和国际联系，确认是否有受到境外敌对势力，例如中共资助或利用的迹象。林子扬认为，台海情势严峻，突然出现一个与国际共产组织串联，公然鼓吹激进主张的团体，
确实是对台湾民主法治的一种挑战。如果任由暴力革命的煽动言论蔓延，恐怕会衍生安全隐忧。因此，他主张政府除了持续监控外，倘若发现该组织有煽动暴力或接受中共指示的嫌疑，就应依法取缔禁止，不能等闲视之。他甚至提议，地方政府在审核各类社团补助时，应建立红线制度，凡是曾发表煽动颠覆言论或与境外敌对势力勾连的团体，一律取消公帑补助资格。林子扬严正地说，我们支持多元意见，但绝不容忍任何试图破坏现有法治秩序的黑手。可见，在开放与安全之间，社会仍需取得平衡。对这股新兴的极端思潮，台湾社会既展现出包容言论的自信，同时也保持着防范暴力违法的底线。回顾整件事的发展，不难发现其中蕴含的戏剧性与讽刺意味。一方面，台湾的自由民主体制让一小群满怀革命理想的年轻人有空间挥舞红旗，发出声音，这本身彰显了台湾社会的开放多元。也许绝大多数台湾人不认同他们的主张，但我们容忍他们存在，因为民主的自信在于，阳光下讨论总比阴暗处地下活动好。让主张激进的人公开表达，反而能让全民看清他们的论点，进行辩论、检验，最后由公论来决定去留。另一方面，中国大陆的威权体制却容不下一丝一毫这样的杂音。那边的共产党政权表面上高喊马列，实际上对真正按照马列思路行事的人痛下杀手，宁可打压自己名下的马克思学会学生，也绝不允许任何不受控的工人运动或独立左翼组织出现。两相比照，教人不胜唏嘘。号称共产主义大本营的北京，对真共产主义者的宽容度还不如一个资本主义体制下的台北。这种现实的荒谬感透过梁文杰区区一句话被戳了出来，而北京当局面对这种情形，确实陷入了进退失据的窘境。试想，北京官方总不可能公开跳出来声援台湾的革命共产党吧？他们常年妖魔化台湾执政的民进党是台独顽固分子，突然台湾冒出个要共产革命的，更不像他们能支持的对象。如果北京支持这群托派青年，那就是与虎谋皮，养一群将来也要颠覆自己政权的革命苗火，绝无可能。但若北京谴责抨击他们，那不等于此地无银300两，承认自己最痛恨的竟是真正共产主义者吗？所以截至目前，北京对此事基本上采取了冷处理的态度，官方媒体几乎绝口不提，仿佛没有这回事发生。然而，沉默并不代表没有压力。在中国的网络社群中，仍然有好事者讨论着台湾冒出共产党的消息。一些亲共网民一开始还以为是统一有望的好征兆，兴奋地表示台湾年轻人觉醒，拥抱共产主义之类。但随着更多资讯传出，例如梁文杰点名那是托派组织，讨论风向也变得尴尬起来。有网民困惑地问，这群台湾共产党人到底是自己搞的，还是我们派的？也有人酸道，台湾现在连共产党都有了，可见民进党多无能。甚至有人阴谋论，认为这其实是民进党政府自导自演，用来丑化共产主义的戏码。总之，在没有统一口径宣传下，中国网络上众说纷纭，但整体上官方刻意降低了这件事的能见度。很明显，北京不愿让国内民众关注到台湾允许共产党活动，而中国不允许这层对比，因为这只会凸显体制的不自由。面对北京的难堪，台湾这边倒是有不少舆论人士大做文章。北美王绿的评论标题就写道，台湾成立革命共产党，梁文杰一句话直接把北京逼到下不来台。这标题耸动中见巧思，所谓下不来台，指的就是北京在这件事上骑虎难下的狼狈。梁文杰看似云淡风轻的回应，实则击中了中共政权心中的要害。中共最怕别人揭穿他不是真信仰共产主义，如今台湾有人跑出来玩真的，他反而不知道该如何应对。可以说，这场小小的台湾共产党风波映射出的是大大的体制差异和价值矛盾。台湾以区区2300万人口的小民主，在理念上竟然能吊打拥有14亿人口专制政权的自信。因为我们不怕思想竞争，我们相信真正极端的主张自有全民公平，而对岸的统治者连自己号称的主张都不敢让人民当真。
最后，我们不妨将视野放宽一点，从历史和未来的角度来看这件事。历史上，在台湾这片土地上，其实也曾经出现过共产主义运动的星星之火。例如，日治时期的1928年，曾有左翼知识分子成立台湾共产党，主张反殖民统治，后来被日本当局取缔。在国共内战时期，也有中共地下党在台活动，但被国民政府彻底肃清。那之后整整几十年，共产党在台湾是禁忌词。然而岁月流转，今日民主台湾居然允许共产主义思想者以合法身份活动，这是无数前人无法想象的。反观中国共产党，从1949年建政以来，高喊了70多年共产主义口号，到头来自己的年轻一代若真去信了那一套，却要被政权打压，这是不是很讽刺？或许有人会说，台湾出现几个激进分子不足为奇，中共的统治稳如泰山，没在怕。但历史告诉我们，一个政权越不允许多元声音，越代表他内心缺乏安全感。反之，一个社会愿意包容极端思想存在，反映出的是制度的自信与稳定。台湾革命共产党不过10几个年轻人，掀不起什么浪，但它恰恰作为一面镜子，照出了北京政权的心虚和不安。或许北京自己也没料到，有朝一日会是台湾人在打着共产主义大旗，嘲讽他们的怯懦。未来会怎样呢？很可能这个台湾革命共产党依然只是小众边缘的存在，他们或许会继续在网上发表批判资本主义的檄文，办几场读书讨论会，但要在选举政治中掀起风浪，几乎没有可能。毕竟台湾主流民意无论统独、蓝绿，其实都不认同以暴力革命手段追求理想，大多数人珍惜得来不易的民主自由，不愿走回头路折腾。而且以现实环境看，台湾并没有传统共产革命所需要的激烈阶级矛盾土壤，社会虽有不公，却还不到要抛弃体制流血奋斗的程度。因此可以预期，革命共产党顶多成为极左思想的一种点缀，一如其他诸多小党派一般存在，但影响有限。反倒是这件事在两岸舆论上激起的火花，值得长远观察。北京当局今后可能会更加提防类似比党还左的声音，不只是对内，也包括对外宣传。在国际宣传场合，中共一向喜欢自诩代表中国人民的利益，但如果有人质疑他不够共产，不真为劳工着想，他将更加难以自圆其说。或许正因如此，北京日后会更谨慎地封锁国内对台湾这些多元政治现象的消息，避免民众了解到台湾连共产主义者都有自己的政党。而对台湾而言，能有这样一个特立独行的革命团体存在，未尝不是民主成熟的表现。正如一句玩笑话所说，台湾不仅有蓝绿，连红色幽灵都有了，民主真的什么都有。总的来说，台湾革命共产党的出现及其引发的风波，是一出现实上演的政治讽刺剧。它让我们看到，一方是集权体制下如履薄冰的意识形态控制，另一方是民主社会百花齐放的思想光谱。梁文杰那句中共眼里容不下，可谓点睛之笔，道破了中共政权的心病。也许这场插曲很快就会被淡忘，但留给人们的思考是深刻的。原来在自由的土地上，连共产主义都可以以和平方式倡议，而号称共产的国度却如此惶恐不安。这不禁让人感慨，信仰若有真伪之分，判断的标准就在于能否包容竞争。台湾可以允许共产党存在，正因为我们有足够自信，中共不敢让第二种共产声音出现，恰恰反映其心虚。在这场较量中高下立判，未来无论两岸关系如何发展，这段小插曲都将成为注脚，证明自由体制的确有股幽默的力量，能够轻易地戳穿集权者最不愿面对的那面镜子。梁文杰的一句话已经传开，我们有理由相信他会成为日后谈起两岸制度差异时的一个绝佳注解。在台湾，连共产党都能合法喊革命，在中国，除了那个自诩的党，谁都不能谈信仰。这就是民主与专制的鲜明对比。让我们珍惜得来不易的言论自由，同时也继续看下去，这场红色幽默未来还会带来什么出人意料的发展吧。